大家好，我是郭追，我现在在福建的莆田，现在我第二天跟阿峰，对吧？对。那今天我们做什么？咱们去赶海烧螃蟹。我们没。我们现在在一个没有很多树的岛，你可以看今天天气还可以，没有很多风，没有下雨。但是我们刚才在船特别bumpy， 屁股特别痛，还有很多水。It looks like one of those scary movies of people in boats, like fishermen in boats. 一般这个我们注意那个正常的天气，中等的天气，就那个风有的时候比这个更大。有更不好的，有更不好的。来这里，我看到有一些东西，来的，哇，有很多，有4个。我们做了这个没有？它的 sticks 是动，它们动。可以是这样的，这样没问题。你不知道是不是还有？不知道能不能吃？算了，不要怕了吧，太小了，太小了。我们抓了一个螃蟹，哇！现在涨潮了，又涨潮了，那怎么办？都被海水淹没了，不好找。我要睡觉啊！这里好舒服，这里比船舒服很多。所以今天没抓到螃蟹，看来可惜了。这个叫佛手，你们觉得好看吗？你们喜欢吃这个吗？哇，这里有这么多，这边好多哦。哎，我要找到它。你看，这边拍都是佛手哦。哦，没有螃蟹也没办法。吸得很紧啊。这是野生鲍鱼，这个壳给它剥掉，这个肉就可以吃了。这个是吃的吗？这是佛手吗？可以吃的。是佛手，是佛手，好大，这个可以吃。今天我们赚多少钱？今天亏本，今天亏本啊！现在超市已经上来了哦，那接下来咱们只能回家了。一共这个是多少钱？这个顶多卖个几十块钱吧。鸡舍，我们周薪赚了，今天贵了，一共1500，今天这是鸡舍。今天没办法，这个今天亏本肯定亏个200-300吧，没办法，这个干海毕竟靠天吃饭，不是天天。
们都习惯了，只能阿姨就回家了。Hello， 今天看来是真的亏本回家了。哦，好好，我们快点，因为天黑。这样只能晚上的话，只能回家再选吧啊。好。现在 OK 吗？现在我们准备上岸了啊！看来现在是人算一亿了，不算一亿，前人都湿透了，很湿，哇，有点累。好，现在准备上岸。那我们上。对真的来说是这样，一个人的生活特别难，有的时候你不知道有一天你赚不赚钱。比如昨天赚的钱不错，但是今天赚不到。还有，我觉得在中国城市都一样，而城市差不多都一样，但是农村每个农村不一样。因为我去王岗的农村，我去华南兄弟的农村，我去这里的农村，非常非常不一样。不是这车的不一样，他们的生活不一样，他们的住的地方不一样，他们的文化有一点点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在中国农村的地方比较有意思。那我现在走吧，拜拜。我是郭杰瑞。